是我永远的福分，胜过朋友与生命。在人生孤单日常中，我深愿与主同行。靠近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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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人生孤单日常中，我深愿与主同行。我不求世界的享乐，也不求世界虚名，我愿受任何的劳苦，只愿望与主同行。靠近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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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愿受任何的劳苦，只愿望与主同行。带领我经黑暗幽谷，安然过海上宝痕，让天上永生门打开，愿与主同进天庭。靠近主，